面对极端的气候，住在土石流警戒区内的民众，在台风或者豪雨来临时都要格外注意。而今天上午，消防局也特地到树新社区举办防灾种子教育训练，希望能够让住在警戒区内的民众都能够有足够防灾知识。透过镜头带您一起来看看。台上老师用着生动的语气，向台下阿公阿嬷们分享台风相关的常识，以及灾害发生时该如何应变。为了要让树新社区的居民具备自主防灾的能力，消防局特地下乡举办社区防灾种子讲习训练，请来专业讲师，要让每一位社区居民都能够做到灾前无惧、灾中无慌、灾后无怨，要把树新里打造成为防灾社区。是跟市政府消防局合作哈，办这个防灾种子课程，一方面是希望说我们树新里能够成为一个防灾社区哈，那一方面是希望说我们社区里面的这些居民哈，能够有更多的这些灾防的意识，不只是能够认识一些灾害的种类哦，然后我们的社区详细状况，那真有灾害发生的时候，要怎么做一个组织编组，那大家一起同心协力哈，来做一个抗灾哈。由于树新里在民国90年时曾经因为一场暴雨引发土石流，造成5死27伤2失踪的灾情，因此里长许秋芳也曾受训成为防灾专员。但面对无法预测的天灾，里长也表示，还是要让防灾知识普及到每一位里民，才能够在灾害来临时把伤害降到最低。今天是上这个防灾种子去教育训练的哈，还是讲我虽然是迄个防灾专员啦，但是也袂使讲，干呐我一开始咧知影，所以今日是去新北市政府消防局来办这个，就是讲总是讲意思讲教导大家讲知影讲要如何防灾，灾害的时候要如何自救，是这个课程是很好的。而课程也针对地区的特性，详细告诉居民台风、土石流、地震、核灾以及海啸等灾害，以及在各种不同情况下应应的方式，在灾害发生时，让居民都可以快速应变，确保自身的安全。记者陈柏伟淡水采访报道。